大家问千万字，大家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字。今仔日是旧历9月初9，咱讲是9月中阳，嘛有人讲是9月中阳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，就是阳，读一阳阳第5条。阳就是日的意思，日头就是太阳。另外嘛有光明的含义。人世间咱讲是阳间，若颠倒变的词就是阴间地府。古早旧历10月讲是阳月，若刻字扑出来叫做阳字，拿落去的叫做阴字。这个鼻音读做阳，有人姓杨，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阳报，会当讲是好消息，嘛会当讲是显示甲真清楚。第二个词读做半夜苗，这是古早形容一个人看起来亲像查甫，又搁亲像查某，或者是讲无法度分别性别的人。我见咱即马讲的跨性别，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，对争取人权的人来讲，有愈来愈侪拥抱好消息，像讲现代观念愈来愈进步。半夜苗正做现代一个中性词，甲一般人同款，应该都要受到尊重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读做阳，另外一个音读做阳，提供给观众朋友来参考。